去找25号玩家，他目前在1楼。25号老头正在1楼的103房间内找到一把生锈的菜刀。既然猎人出生在了601房间，他一定会一层一层往下找，这是人类的惯性思维。只需要躲在最后时刻，然后把6楼的电闸关闭，就可以取得游戏胜利了。这个12号真是谨慎，从没露面却知道其他玩家的一举一动。现在12号玩家相当于我的半个队友，还不能让对方暴露，这样也有利于我继续淘汰其他猫猫玩家。如果猎人从右侧下来，我能听到脚步声；如果猎人从左边下来，走过走廊需要一定的时间，我就有逃跑的时间。一个转角遇到爱，江宇与25号在楼梯口四目相对，他跑他追，他插翅难飞。殊不知那一刹那再次相遇，他已是他的掌中之物。死亡激素啊！现在首先要做的就是甩开那个恐怖的猎人。老爷子，你跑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25号老头夺命狂奔，一直跑到6楼，回头没看到猎人追上来，他才稍微松了一口气。这监测速度的戒指真烦人，完全暴露我的位置啊！他看了看手上滴滴作响的戒指，一咬牙，拿出腰间生锈的菜刀，狠狠地砍向苍老的爪子。既然已经到了6楼，那干脆找到电闸，将其关闭，这样也可以专心的躲藏了。25号正紧张地寻找着总电闸的位置，突然听到背后传来轻微的脚步声，心中顿时一紧，差点被吓出屁的老头紧紧握住手中生锈的菜刀。黑暗中逐渐看清对方是温柔可爱的大妹子后，他紧绷的括约肌终于松了一口气。臭丫头，你吓死老爷子我了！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你想要找什么？或许我可以帮到你。为什么？你之前不是拒绝和我们合作吗？哼，你会有这么好心吗？我改变主意了。如果你们3个傻蛋太快被淘汰，猎人就可以更专注地找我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暂时的合作是最明智的选择。我的任务是找到6楼通往7楼的总电闸，并将其关闭。哼，不早说！我之前就发现了6楼电闸的位置，跟我走，我带你去。如果没有骗我，后面也会帮你完成任务。哼，我们都是猫猫玩家，目的是一致的。再说我又不是猎人，骗你有什么好处？跟我来。嘿嘿，我们是同一条船程的，又不是竞争关系，的确是我多疑了，不好意思哈，丫头。6楼的总电闸就在这里，不过有点高。哈哈哈哈！丫头，干得好！正当25号完成任务时，只见12号手中握着一支麻醉枪，冷冷地对准他。25号瞬间晕倒在地。我才是内鬼，你个傻蛋！原本这个短效麻醉枪是我为猎人准备的，要不是因为这个该死的叛徒任务，哼！此刻，江宇突然听到楼上传来一声巨大的声响，他提起手中巨大的镰刀，快速朝楼上跑去。25号老头怎么会躺在这儿？是谁干的呢？应该是12号玩家将25号老头诱骗到这里，然后趁他不注意将其击晕，然后拱手送给自己。那我也不用客气了。江宇直接踩在25号老头饱熟的西瓜上，挥起了手中的镰刀。我只需要再淘汰1名猫猫玩家，就可以取得胜利了。江宇抬头看着窗外金黄的圆月，似乎又想起了曾经的往往。然而楼下突然传来一阵声响，将他拉回现实。有人！18号玩家此刻正躲在5楼的某个角落，嘴角露出笑容，接着拿出手机，在聊天栏里快速输入一行字：12号玩家，猎人已经被我骗到了2楼去。我知道你在6楼，我想和你见面谈谈，你在原地等我。
不用了，大家还是各自作战。我不相信你，18号。如果你不见我，那你一定会死。想知道为什么的话，就在那里乖乖等我。我在609房间。我赌对了。你找我什么事儿？要你死。你不会杀了我。朱脸男说过的，杀人是被禁止的。你究竟想要什么？我当然不会杀了你，但是我会利用你。下一刻，18号就果断地扣动扳机，12号双腿中弹，无法站立和行走。这一刻，他终于害怕了，感到了对死亡的恐惧。你究竟要干什么？这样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真的以为我是最晚醒来的吗？其实我是最早醒来的玩家。查看所有人的任务之后，我将自己的手机和你的手机进行交换，然后假装神就陷入昏迷中。原来你才是真正的内鬼！你利用我替你完成了内鬼的任务，帮助猎人淘汰其他玩家。猎人马上会被枪山吸引，赶到6楼，然后发现倒在血泊中的你。当他拿到第3个西瓜，一切就都结束了。听到枪声的江宇来到609房间，缓缓推开门，只见12号正躺在血泊中，双腿中弹，无法行动。是谁干的？是18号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不才是内鬼吗？你杀了我吧，我是不会说的。12号已经丧失了行动能力，只要将他淘汰，这场游戏自己就轻松获胜了。但是感觉这一切又太过诡异，有种说不出的感觉，仿佛自己被人操控一般，照着他的剧本在走。江宇叹了口气，对着他的脑袋补了一枪，帮他解脱。他透过面具的双眼，抬头看向天空的月亮，还是那么的美，和开局一样美。游戏已结束，请猎人及生存的猫猫玩家从顶层大门离开。6号，又是我们2个活了下来，真好，我们可太有缘了。你不怕我？怕什么？游戏都结束了，我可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女大学生。不过，你这个面具真的很逼真哎。离我远点！12号玩家中弹一定是18号开的枪，可18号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难道18号也是内鬼？4名猫猫玩家中，绝对不可能有2名内鬼。难道18号是最先醒来，然后将自己的手机和12号对调，继续假装昏迷中，反而让12号帮助他完成任务？这场游戏自己居然被当枪使了。18号果然不像表面上那么单纯，真是一个有心机的女人。或许也是几场死亡游戏后，心理逐渐发生了改变，开始变得扭曲。人性的复杂，自己又何尝不是呢？虚伪的自己，自私的自己，不择手段只为活下来的自己，又有什么资格评价别人？6号，还是第一次见你这么不怕死的玩家，还能活到现在，你的命还真硬啊！我以身入局，必胜天半子。那么，按照惯例，我们将会为胜利者送上道具卡奖励。我要把未用的上场专属 A 级道具卡换一张普通 B 级道具卡。明晚的游戏名为死神卡，祝你们好运啊！对了，为了改善各位侏罗的伙食，我今天特意准备了1箱零食，大家可以自取哦。死神卡究竟是什么样的游戏，才敢以死神命名呢？我有话对你说，相信你会感兴趣。